疯子，为了画出地狱变，竟然牺牲女儿。怎么会有这么残忍的父亲？所以，他才能画出真正的地狱。李科长这么一说，我还真看出来这是一幅地狱变。哎，你们说，这钱司令的宅子里弄这么副玩意儿干嘛？这不是引火上身吗？王处长，赶紧找人把他给铲了。哎，这王八蛋人哪儿去了？王处长，人呢？这王八蛋！王天香，啊，怎么这么吵？被他起火了！这要是门烧穿了，谁也别想活了！快看看窗户！地狱变！让开！王天祥，你什么意思？王处长，解释一下吧。说是让我们参加什么机密的破译任务，可是转眼间就要把我们烧成地狱变，什么意思？金处长，一把喷火筒还是对着门缝，鸭子都烤不熟，怎么就扯上地狱变了？那您这是什么意思？大半夜的，拿我们寻开心的？是啊，我就是想知道，没有这把钥匙，诸位能不能打得开这扇门？王处长，今晚不管谁有什么手令，违抗哪级军令，我他妈都要走，老子不奉陪。钱虎一就死在这间大厅里，现在诸位有兴趣了吧？没兴趣。汪主席的手令上只写着让我们5个人执行机密破译任务，此外所有的问题我都不感兴趣，也没义务。诸位今晚的机密任务就是破译钱虎一的命案。这是汪主席的另外一份手令，诸位可以看看。追查凶案，归警察局管；军官犯案，归宪兵队管。实在不行，还有76号，还有日本人的特务机关。这查凶案又不是破译密码，鸡鸣寺这张手令派错地儿了吧？有区别吗？诸位在密码船上破译森田大佐遇刺一案，不是比76号还精准？就算是鸡鸣寺有令，要我们5个协助调查钱司令的死因，可钱司令之死，据我所知，到现在都没有一个明确的调查结果。有说是自杀的，也有说是他杀。还有人说，是裘庄闹鬼鬼杀的。王处长，你有什么证据就一定说是被谋杀的呢？钱司令告诉我的。钱司令的尸体上只有心脏位置有一处伤口，并且刀柄上有钱司令的指纹。根据现场可以推断，钱司令应该是自己手握着刀刺胸而死。可惜啊，这个凶手太不了解钱司令了。他不知道钱司令早年右臂曾经受过枪伤，只要用力弯曲就会疼痛难忍。不过是自杀嘛，有必要搞到自己那么痛苦吗？你说呢，金处长？
王处长，我刚刚要是没有看错的话，这扇门上的锁应该是德国顶级锁具 Festmacher 吧？白秘书，有何见教啊？这所谓 Festmacher， 号称比哥迪乌斯绳结还难破解的顶级机械锁，就连盖世太保的顶尖间谍都拿它束手无策。钱司令生平谨慎，从房间到办公室用的全都是这种机械锁。每晚他的临睡前啊，都会亲自锁上房门，把钥匙放在这房间里。钱司令的死之所以是悬案，归根结底就在于他死的时候房门上锁，唯一的钥匙还在房间内，而这所有的窗户又都是封闭的。换句话讲了，王处长，在这种情况下，无论他是人是鬼，想要闯进这房间来刺杀钱司令，那可比他自己忍着疼扎自己一刀要难得多了吧？精彩，精彩啊！也就是说，白秘书，你还是认为钱司令是自杀了？那不然就是闹鬼了。诸位刚才都看见，我亲手把这扇门锁上了，所以你们都认为没有我手里这把钥匙，门就打不开了，对吗？就在10分钟之前，你差点把我们5个都烧死在这儿。这有顶尖谍报人员、破译专家、一流杀手，不照样还是打不开门吗？是吗？你有2把钥匙。钥匙当然只有1把，这把是对面西楼的钥匙，这把才是这扇门的钥匙。1把钥匙开1把锁呀，可惜这个世界上长得像的钥匙太多了。王处长，玩的一手好障眼法，但您能告诉我，这跟钱司令的死到底有什么关系吗？可惜，就是因为这么个小小的障眼法，钱司令丢了一条性命。大家一定觉得奇怪，钱司令为什么要偏偏睡在裘庄的大厅呢？自打钱司令进了裘庄之后，就跟着了魔似的，把这裘庄上上下下所有的角落都搜遍了，因为他想知道裘庄的秘密。到了最后，干脆直接就在这大厅里跟所有的破烂睡在一块儿，每天想着能从哪个箱子底儿，能从哪本书的夹页里边找出什么蛛丝马迹的，他是不是疯了？哈！啊，对了，大家应该都记得啊，钱司令遇害那天晚上是周部长宴请，他喝醉了。哎呀，据钱司令的管家老赵供认，钥匙，那天是他亲自把钥匙交给司令。根据案发现场的照片显示，也证实了这一点。只不过不是开这扇门的钥匙。据我分析，真正的钥匙被管家老赵换走。可这钱虎一时喝多了，又不是死了，这么明目张胆偷钥匙，就不怕被人发现吗？就因为明目张胆啊，才不会引起怀疑。钱虎义已经醉了，就算发现，也会觉得是一场小小的失误。谁会因为一把换错的钥匙想到杀人呢？凶手进来自然也就顺理成章了。他应该是在寻找什么，也可能逼问钱司令什么。说，都藏哪儿了？说，都藏哪儿了？总之起了冲突，一刀致命。这回必须得锁门了。照你这样推测，那这把钥匙应该是在房间外面。可我们都知道，钱司令出事那天晚上，恰恰这把钥匙就在钱司令手里，对吗？
金处长，你还真是一针见血啊！此事的关键正是钱司令遇害当晚，钥匙就在钱司令手里。老爷，开门呐！钱司令，开门！老爷，快开门呐！老爷，老爷，别敲了，把门给我拆了。钱司令，钱司令，司令！这时老赵趁机把真正的钥匙换回到钱司令的手里。所以，钱司令不是自杀，也不是闹鬼，而是有小人弄鬼。可怜啊，钱司令英雄一世，就白白坏了一条性命。王处长的故事讲得真精彩，比希区柯克的电影还要精彩。既然王处长都已经破译了，那我们也可以回家了。当然不可以，我破译的只是钱虎义被刺的方法，真正关键的问题还没有解决呢。李上校，我记得你在培训机要处新人的时候曾经说过，破译密电的方法有3个关键是什么来着？代码、加密方式、收发机构。依我看，破个杀人案跟破译密电没有什么区别。杀人手法就是加密方式，凶手就是收发机构，代码就是杀人的目的。杀人的手法已经知道了，剩下的就是谁杀的，为什么杀。那不更简单了？老赵换了这钥匙，那凶手就一定是老赵。老赵人呢？把他抓回来呀，绑在你王处长的刑讯架上，一审不就全结了吗？金处长，钱司令遇害之后，裘庄上上下下几十口子我全都彻查过了。这个老赵当晚正在百福聚赌钱赌到了天亮，有几十个老赌棍都亲眼看见他根本没有作案时间呀。更何况他是裘庄的总管，钱虎义右臂的旧伤他知道的清清楚楚。这么周详的计划，却在最后露出这么大的破绽，这不太可能吧？所以说，老赵偷钥匙是受人之托，那个人才是真正的凶手。只要能让我回家，王处长说是谁就是谁，王处长说为什么就是为什么。真的吗？嗯。那依我说，凶手就在你们5个人之中。凶手就在你们当中。这王处长把我们几个人囚在这儿，是打算内部审讯了是吧？不瞒您说，王处长，你这时候我在军统也曾经干过，要诀只有一个，抓到真凭实据，一刀杀到死。恐怕不是抓到，而是造出真凭实据吧。您要是为难，我金某人还能教你2手。各位请放心，我王天香不是金处长，汪主席更不是戴老板，裘庄之内自有公道，绝无冤假错案。就先说说你吧，金处长。可以。是您说呀，还是我自己说？我倒是想问问王处长，我为什么要杀钱司令？都是军统投诚过来的老同事，钱司令在的时候对我很是照应，可钱司令一走，我这日子可不好过。大家都看在眼里。魏全，金处长，你是军统的老人，戴笠面前的头号心腹爱将，对吧？没错。可当时钱司令是你的下级，恐怕爬都爬不进你眼里。就因为投诚晚了1年，这上下尊卑就颠倒了。
人呐，不怕头顶上有人，只怕头顶上那个人原来是在自己屁股底下的。钱司令对金处长你越是关照，金处长的心里越是窝囊。一个萝卜一个坑。钱司令死了，张司令上位，这副司令的位置就空出来了。金处长，机会来了。接着说。金处长，你不仅有杀人动机，更有杀人的手段。复兴社时期的老军统，戴笠的头号心腹爱将，策划这么一个密室谋杀案，那不是易如反掌的事情吗？证据呢？就在钱司令被害前3天，你往汇丰银行的一个账号上打了一笔巨款，这笔款子正是被管家老赵给领走，而且老赵被释放之后，当夜就消失得无影无踪，必然是有高手协助啊！就凭这一点，只有你金处长做得到吧？可笑。那好，我想问问金处长，你为什么要给老赵汇这笔款子呢？明白了，王处长。按照您的分析，钱司令死了，对谁最有好处，那么谁就最有嫌疑。吴大队长也有当上副司令的资格啊。那我呢？我是张司令的人，钱司令死了，张司令上位，那我白某人自然也会得益。但如果这么一说的话呀，大半个司令部的人恐怕都有嫌疑了吧？财务处刘处长，那是张司令的妻侄；人事处赵处长，这还是张司令的姨表妹夫呢。白秘书，杀人动机不光是趋利，还有避害。就说白秘书你吧，张司令的红人儿，所见过目不忘，行事滴水不漏，人称司令部的档案柜。据说你那儿啊，谁的黑账都有，有没有钱司令？是不是就因为这个，钱司令才李四三番说要把你送到前线去当炮灰呢？到前线去当炮灰，那还有可能是九死一生。谋杀上司，这是必死无疑。哎，死了的上司就不是上司了，更何况你刚刚自己都说了，你是张司令的人。钱司令死了，张司令上位，你白秘书立下大功，怎么查凶手还不是张司令说了算？他不拿你，谁敢拿你？王处长，您现在这不是正把我当一个犯人在审了吗？由此可见了，张司令也没有能庇护得了我。白秘书，你这是在将我王天香的军呢？那好。咱们就说说，钱司令被害前5天，为什么一向负责球庄防卫工作的刘队长突然被调任，取而代之的却是和你白秘书一向甚密的何对付？刘中队那是高升，调令是鸡鸣寺下的。王处长，如果您再有疑问的话，问汪主席就好了。这才最值得怀疑啊，对不对？啊，小小一个中队长，凭什么需要用到鸡鸣寺来签发这张调令呢？这一纸调令后边，你白秘书下了多大功夫，你我心里都有数。吴大队，呀呀呀！吴大队，你这一身的杀气呀，吓得我都不敢说话了。我记得啊，钱司令曾在军统受过特训，身手不凡。而那个凶手又是将他一刀致命的，按说能做到的，应该只有吴大队了。至于动机嘛，大家都知道，吴大队是钱司令的老人，一向交好，屡受提拔。可为什么那天却在钱司令的办公室里反目大闹，到最后连枪都掏出来了？2天之后，钱司令就被刺身亡。吴大队，为什么？
你问不着。唉，这说来说去都跟男人有关系，跟我们没关系。玉姐，咱们现在回去还能补个好觉，走吧。顾上尉，别急嘛，我还没说到2位女士。不管怎么说，都说不到我们身上呀。是你刚刚说的，这钱司令受过军统特训，就算宿醉未醒，对付几个女的也可以不费吹灰之力。更何况，我和李上校都是文职，怎么可能以刀致命呢？顾上尉，杀人这种事情，不见得非要自己动手啊。顾小姐，你家财万贯，完全可以买一个吴大队这样的刺客高手，那不是很简单的事儿吗？要真能买凶杀人，我头一个先杀了你。再说了，这钱司令遇害的时候，我还没有入职，我有什么理由和动机呢？对，顾上尉，你入职确实是晚，可是我记得你加入剿总司令部的特训班是半年之前的事情吧？那个时候，钱司令就对顾上尉你多有关照了。顾小姐你呢，天生丽质，家世优隆，可是钱虎义偏偏不开眼呀，硬要拉郎配，要给顾上尉和他那个七弟保媒拉纤儿，惹得顾上尉大骂，说早晚有一天要找人弄死他。有这事儿吧？吴大队长，你现在就替我杀了他，你要什么我都给你。好啊，顾少尉，顾少尉，这个不值当，在下最看不得美人动怒，白某人替你白干了。李科长，自打进了球庄之后，你一直都没怎么说过话呀。废话浪费人的智力。怪不得李上校是天才呢。可我听说，在你们情报界一向对女人是有偏见的，所以你当时能够入职机要处，还是全凭了钱司令的慧眼识才。钱司令一直很欣赏我，没有什么好隐瞒的。是吗？可我听过这么一个流言，钱司令不仅仅是因为李上校你的才干才青眼有加，更因为你曾经帮钱司令吸过大腿上的蛇毒。这怎么说呢？肌肤之亲？不对，是有救命之恩。钱司令嘛，难免英雄好色，而李上校你刚好又死过2任仗。现在想弄死你！这说来说去，还是捕风捉影。如果这些就是王处长所谓的真凭实据，那我们几个都愿意签字画押，等着你上报给司令部和机明寺。我倒想看看这上峰会不会裁定就是我们几个人是杀害钱司令的真凶，判他个死刑。是吗？既然我说的都是捕风捉影，那我想问问在座的各位，都是哪里来的风，谁造的影？诸位，就请各位拿出在密码船上揪出内奸金圣贤的手段来，帮帮我王天香，找出杀害钱司令的真凶。这里就是球庄的密码船，这支中午会再走96个小时，3个小时之内，如果找不出杀害钱司令的真凶，如果诸位还没有破解第2代恩尼格玛劫，谁也别想活着走出去。那这支中将会是诸位的丧钟。又是密码船，谁让你这么做的？谁给你这么大的权利？你告诉我！
这王处长这么硬气，我估计除了汪主席的密令，这后边还有什么人给你撑腰吧？好，金木水火土五行金为首，那么金某就先开个头吧。王处长查的没错，我是给钱司令的管家老赵汇过一笔款子，可这笔钱跟他钱司令并无关系。为什么呢？因为老赵不是钱司令的管家，而是裘庄的管家。裘庄，他的第一任庄主姓裘，无人知晓其来历。据说家中藏有巨财，建起这座裘庄就是为了藏宝。可到底还是死于非命。于是乎，这裘家败落，子孙离散。日本人占领了沪宁之后，这座裘庄几经辗转，才成了他钱司令的府邸。那金处长，你又为什么要收买裘庄的管家呢？我想请老赵帮我找人，是2个人。谁？一个是裘家的少爷，另外一个就是我的那位克星。仇人？不瞒诸位，这裘庄主之死和我金某还真有点关系。往事不堪回首，那是10年前的事儿了。那次的任务就是戴老板亲自交代的，抓捕中共头号间谍陆勋章。这位号称中共密码机的陆勋章，传闻对暗杀爆破、破译编码、营救几乎无所不能。哦，对了，他还极擅长易容改装，会逃脱术，所以被戴笠、宣曾多次锁定，却屡屡逃脱。但即便是阿克琉斯也有弱点，这位中共头号特工最大的弱点就是太爱表现自己，所以我就设计了一个他不可能逃脱的陷阱。我请到了当时欧洲最有名的逃脱大师，在他面前表演逃脱术，却留下了行内人显而易见的体验。同是逃脱术大师，他一定不会放过这个机会自仗其才，他会自己跳进这个铁箱来揭穿表演者的手法。可是谁也没有想到，还没等陆勋章跳入牢笼，这位神秘杀手他竟然先动手了。把我的诱捕计划，几乎是我20年职业生涯中最干净、最漂亮的诱捕计划，全打乱了。那后来呢？后来，这个陆勋章还是被我们的人抓捕了。经过2个多月的抢救，才开始能够说话。为此，他戴老板大怒。2楼隔壁包厢里的客人，不幸成了我金生活的替死鬼。隔壁包厢里的男人正是裘庄的庄主裘正恩。顶级粉钻价值连城，上海的富豪多，可富豪到这种地步的，也只有裘庄的庄主。没想到我金某10年前就和这裘庄扯上了关系，还是人命债。王处长，这是不是天数？可这人又不是你杀的，金处长为什么还非要通过裘庄管家去找那个裘庄的小少爷？因为当时包厢里还有一个人。宝贝，你看那儿。所以说，那声宝贝叫的不是老头，而是他们的儿子，裘家少爷。
所以金处长，你是想通过裘庄的管家找到这条漏网之鱼，然后再斩草除根吧？斩草除根可不是我金某人的风格。我真正要找的，是那位要斩草除根的间谍同行。正所谓杀亲之仇必不能忘，我相信只要那孩子看过那个人一眼，他是一辈子都不会忘记了。能够执行这么重大的机密任务，那一定是徐恩增的顶尖高手。我只要一天不查清根由，我就一天认为这脑袋不是扛在我自己的脖子上。金处长，你这样一位大名鼎鼎的间谍捕手，想要调查一名中统的特工，会没有别的办法吗？这样的说法，谁会信呢？王处长出身草莽，对军统、中统的特务人员管理大概是一无所知。没关系，今天我就来教教你。这是老蒋他定下的规矩，只要是间谍，身份档案，它的等级分为3种，密集最高的，他根本就没有档案，几乎是个隐形人。再加上军统、中统隔绝如山，你让我去查中统的一个高级特务，这不是找死吗？理解理解。金处长当年被逼投诚，正是因为军统中统之争嘛。那金处长，你花了大价钱买通裘庄管家，想必那位少爷已经找到了吧？是谁呀？他只告诉我这孩子是找着了，但一时不能见我。紧接着就发生了钱司令的命案。等调查结束之后，这位赵管家就突然失踪了。王处长，我的自白已完，您看着办吧。接下来该谁了？哟，王处长，您这眼神可比刑讯室里的老虎凳还要吓人呢。您也别盯着我看了，我来说吧。钱司令之所以3番5次的把我扔到钱下去当炮灰，不是因为我手里捏着什么他的黑材料，而是因为我发现了一份假材料。大家都知道，鄙人别无所长，也就是这记性还算是不错的。在司令部里，我无意中发现了一份文件，这是一份述职登记，本来并没有什么出奇之处，可是就偏偏在籍贯这一栏被人涂改过。很显然这是个不应该出现的错误，就像咱们的姓名性别一样，没有人会把籍贯给填错吧。出于好奇呢，我就调阅了这个人的所有档案，又发现了2处极其细微的不吻合之处。正所谓是说谎的时间越长，这细节上就越容易出错。这个人的履历是假的，大家猜猜，这个人他到底是谁呀？白秘书，这都什么时候了，还有心思耍？赶紧说吧。他就是钱司令的亲信爱将刘中队。白秘书，接着说。后来我忍不住嘴贱，就试探了刘中队几句，可没想到这就犯了钱司令的大忌啊！所以你就通过张司令把刘中队调走了？不，这纸调令是钱司令亲自活动鸡鸣寺，这才拿下来的。鸡鸣寺亲自发的，你是不是奇怪？调动一个小小的中队长，我这当司令的完全可以办得到，为什么非要经过鸡鸣寺？
说实话，我也不清楚。这世上有太多的事情搞不明白，也不能搞明白。好奇害死猫，糊里糊涂的人命大。是。还有一句话，让一个人消失有很多种办法，其中有一种就是狗剩。正所谓是好奇害死猫啊！钱司令之举就更让我好奇了。这个刘中队，他到底是个什么身份？我不过是无意中发现他的履历造假。说实在的，这种事情在司令部里也绝非个例了。但是，为什么还犯了钱司令的大忌呢？我只是个小小的机要秘书，事关上峰心腹的事，我可是无论如何都不敢多插一句话的。钱司令还是要大费周章的把刘中队调走。还有，刘中队年纪轻轻，一无背景，二无资历，为什么会深得钱司令的厚爱呢？前思后想啊，反常，实在是太反常了。白秘书，这刘中队是不是叫刘克成啊？顾上尉入职不久，也知道他的大名啊。这钱司令给我拉的郎根本就不是他的七弟，而是这个无名小卒刘克成。怪不得凤凰配鸡，我要是顾上尉，也得买凶杀人。看来这个刘中队的身份背景的确不简单，值得上我白某人的一条性命，也值顾传王的万贯家财。王处长，你是信也好，不信也罢，事实的真相就是这样。这个菜你真把我弄到老虎凳上，我也只能讲出这么多了。好，接下来归轮到吴大队了吧？您曾与钱司令在办公室关门大吵，甚至还威胁说要杀了他，为什么呀？因为他要我杀一个人。谁？就是那个刘克成。钱司令让你杀了刘中队？就在调令下来后的第2天，他要我带一队兄弟假扮救国军伏击刘中队，但我拒绝了，所以他要挟我，说要弄死我。别给脸不要脸，弄死你比掐死一只苍蝇还要简单。那就看谁先死。这就是为什么我在他办公室里拔枪拍桌子。不信，你可以下去问钱司令啊。行，我信。但是我就不信了，钱司令对刘中队厚爱有加，为什么要痛下杀手呢？要不你下去问钱司令啊？不拼不拼。王处长，也不用您指挥了。李上校，该您了。钱司令为什么这么赏识你呢？还数次邀请你来到这个裘庄。钱司令把我调入司令部，就是破译密码。李上校，在座的各位都说了实话，你就别再掖着藏着了。我没有说谎，只不过他要让我破译的是裘庄里的死人密码。裘庄里的死人密码？玉姐，别说这话吓唬人。我说的都是实话。钱虎义似乎相信那个传闻中的裘庄宝藏真的存在，埋藏的线索就在已故去的裘庄主的密码里。这是裘庄所有的照片，你看，这张就这张，这是在地下室的一颗古董中，你看是不是这张？司令，在这里我真的看不出隐藏着什么密码。不可能！你再帮我好好看看。啊，对了，就在这个裘庄里面，就在这间房间。啊，这里，在某一个房间的一个摆设里面，一个小小的细节里面就藏着密码呢。这幅壁画倒是价值不菲。对，就这幅画，我一直觉得它有问题。你帮我好好看看，是不是就在这里面？钱司令。整个裘庄东楼我都亲眼看过一遍了，
实在没有您口中所谓的什么密码。依我看，你还是不必白费力气了，不必寻找一份并不存在的东西。不会的，不会的，不会的，不会的！富可敌国，巨富为凶。他不可能没有想到，这些万一有天遭到了不测，他帮你家人留点线索吧。我知道。这么说，钱司令临死之前一直在寻找这笔巨财。You got me nervous.